这是一支被誉为海空雄鹰的英雄部队。作为守护国家海上门户的海军航空兵，他们又是如何执行任务的呢？带着这样的疑问，记者走进了这支神秘的一线作战部队。从那头过来，现在我们已经到了机库了。刚刚战机起飞之后啊，我看到最忙碌的就是这一块了。我们看看他们在干嘛。记者到来时，正好赶上了一次紧急飞行演练。一大早，在前往值班室的路上，一架架战机正在做着演练前的准备。我这架飞机是昨天刚打完这个实弹打靶训练，今天要给它挂上。哦，昨天消耗掉了，今天要重新挂。对。哦，行，那您继续忙吧。好，哎，谢谢班长。一进机库啊，才感受到这么浓烈的这个实战氛围，因为他们在挂实弹，而且我看到他们在挂的时候，每枚弹都需要3、4个人通力合作，而且挂好之后，他们还需要再三检查才能够确保安全。从这里起飞的歼10和苏30战机是我国海军航空兵一线作战的尖刀机型。2款战机都具有超音速、全天候、机动性强等特点。然而，想要驾驶这些战机在空中制胜，则考验着每一名飞行员的实战水平。在真正的空战中呢，要想打赢，关键还是要看飞行员。记者来到了值班楼，参加演练的飞行员就在24小时值班室里，随时准备起飞。您好，您好，哎，请问哪位是潘亮？啊，我是潘亮。哎，您好，您好。哎，你好，潘亮，海军1级飞行员。2019年，潘亮因为起飞次数全旅最多，被单位评为战起之星。好，怎么了这是？打赢了。紧急飞行演练开始了。飞行员要在最短的时间内驾驶战机起飞。我们刚去找飞行员在战备值班室，突然那个绿色的警铃响了，然后我就看到一堆人在跑出来，而现在他们那个战备飞机，应该是有机务人员还有飞行员已经过去了，我们赶紧看看怎么回事。紧急飞行演练为的是锻炼部队随时能出动执行任务的能力。这支部队担负着东海防空识别区的巡逻警戒任务。2013年，为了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领空安全，维护空中飞行秩序，我国划设东海防空识别区，所划定的区域作为空中预警范围，利于迅速监视和管制。现在飞行员已经上飞机了，所有的人都在紧张的忙碌，他们的速度太快了。从刚才我们在塔台出来，不过短短的几分钟，他们就已经全部就位了。飞行员的快速反应以及迅速出动升空的画面，让首次探访这里的记者印象深刻。几十年来，这支部队随时应战的状态始终没有改变。